汽车开1个小时的空调需要烧掉多少汽油呢？99%的人啊，他都不知道。今天呢，这个答案终于出来了，咱们呀一起来看一看准不准确。大家好，今天呢就是我们呀就讨论一下，就是咱们呀这个开汽车的时候开空调，到底呀会不会耗费很多的汽油呢？咱们大家都知道啊，今年这个汽车的价格越来越便宜了，很多就是喜欢买这个新能源电车的，是不是？而且就是随着这个现在生活水平提高了，不仅那个城市里边都买汽车了，就连农村啊，很多家庭都买小汽车了，大街上啊到处都是汽车。早上上班，晚上下班，那堵车呀真的是特别严重。这个现象大家都发现了吧？就是因为现在这个汽车太便宜了，你花个几万块钱都能买一辆汽车开了。但是啊，因为这个汽油的价格上涨，很多的家庭呢就是非常发愁啊，买得起这个汽车，就是平时开车加不起油，就是因为这个油价一直在涨。92号汽油现在是6块多，是不是一升？95的就是7块多一升。所以啊，就是导致啊很多人啊买了汽车，就是一直放着不开，停在那里，停车场里边，一个月都是好几百块钱的。很多的打工人啊，就是把汽车啊都是开到那个荒郊野外，一年啊就回家的时候开一次，一年2箱油嘛，是不是？就是因为啊，现在这个用车成本真的是太高了，特别就是现在吧，夏天天气热，高温38度、39度，太热了。你要是坐在那里不动，它都出汗了，是不是？你坐在车里边，那车里边都是50-60度，像个火炉一样，你必须打开这个空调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就是现在啊，每天上班的时候，咱们大家开车或者就是上下班的时候嘛，出去玩，开车肯定要打开这个空调的，要不然啊，是不是？外边39度，里边50-60度，非常的闷热呀，你根本受不了的，汗水一直往下淌。那么在开车的过程中啊，一旦你打开这个空调了，那么就意味着你的开车油耗就提高了。油耗提高以后呢，也会导致啊，就是咱们的用车的这个费用提高了，是不是？那么我们呀，就是在开车的过程中，就是开1个小时的空调，到底会消耗多少汽油呢？这个问题啊，我相信就是所有车的朋友啊，都想知道这个答案。大家呢可以猜一猜，写在评论区，看看你猜的对不对。就是我听一些人说啊，就是他的车开1个小时需要5个油，还有的朋友说呢，他开车啊1个小时需要30个油。这个呢，就是得看你的车型，是不是？你的车型不一样，它油耗也不一样，是不是？如果呀，就是按照啊现在这个油价的话，6块多一升，那就意味着呀1个小时空调费100-200块钱的，可以说啊，这个开空调的成本真的是太高了。那么汽车开1个小时的空调，到底能够消耗多少汽油呢？针对于这个问题啊，就是有一些内行的专业老师傅，就是用这个测试结果给出了新的答案。就是我们今天这位师傅的汽车，他呢就是在启动之前，他的油箱里边总共就是49升油，49升汽油啊，怠速1个小时之后，然后呢他就是发现油箱里边剩余47升汽油了。那么就是从这个测试结果，咱们就可以得出啊，他这个汽车在怠速情况下开了1个小时的空调，刚好烧了2升的汽油吧，就是按照目前92号汽油平均价格，6块5吧，是不是？所以说汽车开空调1个小时吧，基本上呢就是13块钱左右这个成本吧。考虑到咱们汽车是不是在怠速情况下，你如果说就是驾驶汽车行驶中，如果打开空调，这个油耗可能会降低一点，也就是10块钱左右了。所以说啊，就是咱们开车的时候，行驶过程当中，咱们打开这个空调，它这个油耗大约也就是1个小时，它增加10块钱左右的成本吧。其实啊，基本上咱们大家都是可以接受这个答案的，是不是？10块钱也就是无所谓了，是不是？就是一瓶这个奶茶钱嘛，是不是？看到这个答案之后啊，就是咱们大家以后啊，开车出去啊，上下班啊，或者出去玩啊，你都可以直接打开空调了，不用担心那个油耗问题了。不要心疼这10块钱，就一杯奶茶嘛，对不对？你要是在中途啊开车的时候中个暑，买药钱都比这个多，对不对？你开车100公里会消耗多少油呢？可以在评论区啊分享一下，咱们看一看谁的这个怎么说呢？耗油啊最低吧，哪种是车型更省油？咱们可以分享一下。